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狂魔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好了，开什么玩笑？你知道让这样一个家伙跑出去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吗？院长，不就是一个普通病人吗？以前不也发生过同样的事情吗？找人不就行了？至于这么着急吗？哼，普通病人陈胜可并非普通的人格分裂症，因为在他的44个人格中，曾出现过一个名叫野兽的人格，他有着超乎常人的力量和惊人的恢复能力。在野兽人格刚出现时，曾在医院掀起过一场暴乱，实心的铁门被一脚踹开，10几名护工同时用力，仍然撼动不了对方的一分一毫，最终还是警方介入，开了40几针麻醉枪才将其制住。你要知道，这剂量可是足以撂倒一头大象的。不是，院长你可真会开玩笑，这不是好莱坞电影里的剧情吗？夸张！你以为平日里在我们医院来来去去的那些人，真是来治疗对方人格的医生吗？不是，院长，既然这家伙这么危险，为什么不把他关到看守更严的地方？暂时没有比这里更严厉的地方了。什么？好，我马上通知所有人过去，你们先稳住，记住，如果遇见001，绝对不能和他发生任何冲突，明白吗？另一边，时间已经过去了1个星期了。自从听到女儿失踪的消息后，陈胜的病情又恶化，此时他体内的44个人格也彻底失控了。算起来，咱们的女儿已经失踪12天了。别等了，那群主或是找不到咱们女儿的，我们要出去。14天了，警察都没有找到女儿的下落。你难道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在监控设施完善的现代社会，只要失踪48小时，就可以被认定为死亡。不可能，女儿只是迷路了，她很快就会回家的，很快就会。我们得出去，我们得离开这里，只有我们联合在一起，才能为我们的女儿找回公道。我要离开这里，然后带女儿回家。去学校，还记得那天在思思身上看到的淤青吗？脖子上的淤青其实是用双手掐出来的，对付一个小孩子还需要用到双手，证明这家伙力气不大，很有可能是女人，而且应该不止一个。再结合那天思思的话，动手之人很有可能是和思思一个班的女生。老爸，我可以不去上学吗？为什么？是在学校里遇到什么困难了吗？不是，我只是想早点出社会赚钱，为家里减轻点负担。傻丫头，现在你还小，这些都太早了。你要做的是每天开开心心的，知道吗？好。对了，你脖子那里是怎么弄的？没有，这是自己玩的时候弄到的。老爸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，过2天再来看你。这丫头该不会是早恋了吧？那天我看见咱们女儿的伤，就感觉不对劲了。刚说话的警察人格，他的话得到了陈胜体内大多人格的认可，事关他们的女儿，所以这一瞬间，陈胜体内的人格格外的团结一致，决定先去学校探个究竟。来到学校的陈胜，默默地观察着这人潮如流的环境。忽然间，他神色一怔，目光落在一个刚刚走出校门的女生身上。他并不认识对方，但他脖子上的长命锁引起了他的关注。这是妻子生前留下的嫁妆，女儿向来都很宝贵的，从小到大从来没离过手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对，那是我们女儿的长生锁，从小到大就没有离过身。我们不在的时候，肯定有人在一直欺负我们的女儿。怎么办？现在好多人都在找那个小贱人，警察都已经来我家问过好多遍了。放心好了，只要我们不说出去，没人知道的。不就是一个没爹没娘的东西吗？至于这么多人找吗？呵呵，放心吧，他们是永远找不到的。你们刚才说的是思思吗？你们可以告诉我思思在哪里吗？还有思思的东西为什么会在你们身上？哦，你是陈思源的家长吗？我们是思思的朋友。对，我们是陈思源很好的闺蜜，每天都在一起玩。这3个人说话的时候，眼神闪烁，呼吸加重，他们明显在说谎。心理师人格通过微表情警告着陈胜，但陈胜仍然是不愿意相信，心中的那个答案仍然回答道：他在哪里？你们可以告诉我吗？这个你过来点，我们只跟你一个人说，你可千万不要告诉别人。打死他，他刚才肯定听到我们说话了，不能让他活下来。真是废物，怎么办？谁去收拾一下局面？呵呵，我可对打女人没什么兴趣。这小子真丢我们的脸。算了，把那家伙放出来吧，反正他从来不挑食。
人的欲望就像高山的滚石一样，一旦开始，就再也不能停。有的孩子是孩子，有的孩子就是个禽兽。既然这些法律制裁不了这些恶魔，那就看我表演吧。请问刚才发生了什么？能告诉我吗？001号，住手！该死，还是让他跑了。呼叫总裁，这里是第3小组，这里是第3小组。我们在城北区发现001的位置，这里还有3位受害者，1人重伤，2人轻伤，请求支援。刚才那一罐药剂的分量足够让一头牛连续睡上10天10夜，那家伙竟然还有行动能力，简直是个怪物。此时中了一枪的陈胜正穿梭在城市中，他的眼皮好似灌铅一般沉重无比。就在晕厥前的最后一刻，他仿佛看见了一张白皙的俏丽容颜牵着思思在跟自己告别。蠢货，居然足足花了3年时间才进入这里。不能这么说，他就是我们，我们就是他。你这样岂不是把咱们大家都骂了？这小子在一直服用抑制药的情况下，3年能觉醒也算厉害了。要不是这个白痴自投罗网，我们至于坐3年苦牢吗？是你们！听到这熟悉的声音，陈胜顿时反应了过来。3年，整整3年时间，他无时无刻不被这些声音所折磨，承受精神被撕裂的痛楚，正是拜他们所赐。所以这里是我的大脑。你可以这么认为，但我们更喜欢将这里称为思维堂。眼前发生的这一切都是真实存在的。3年前，陈胜的大脑觉醒，那时候的他并不能控制，故而这股觉醒来的庞大精神力分割为了44个意志。我是一个业余美食家，最擅长研究可口的食物。我是一名优秀的医生，从业多年，没有过来自病人的差评。我热爱游戏，尤其是射击游戏。此时从各自的空间后传来介绍的声音，只要陈胜选择将其推开，便可以获得门后人格的能力，同时这个人格也将不被关押。刚才那3个丫头可不简单，如果咱们女儿在他们手头，结局恐怕会不太乐观。你需要我们的力量，推开大门，你就能获得像之前那样的力量，到时候我们就可以一起救回我们的女儿了。你难道不想复仇吗？哼，想骗我给你们开门，白日做梦。陈胜露出冷笑，既然自己的大脑选择将他们关起来，那就肯定有关他们的理由。刚才这几个家伙的话绝对半真半假，他们远比那头野兽更加危险。他知道的是，至少野兽不懂得欺骗，只知道凭本能行事。你醒了，刚才有几个穿着黑风衣的家伙来找过你。放心，他们已经走了，我没有跟他们说你在这里。谢谢你。那个，你女儿不见了。你怎么知道？你刚才昏迷的时候自己全说出来了，什么思思别走，老婆我错了，我对不起你，要不是这样，我早把你给交出去了。我昏迷多久了？大概1天1夜。这么久啊？那群黑衣人是谁？他们为什么要找你？你女儿是被他们绑架了？不对，如果是这样，你不会说找不到女儿。这少女似乎类似的影视剧看得有点多，一连抛出了好几个问题。心中着急的陈胜则是一个也没有理，左右张望后找到一个窗户，便是纵身跃了出去。这里可是6楼呀，果然是传说中的影视高人。喂，你要是再被追杀，我这里随时欢迎你，记着，我叫秦瑶。陈胜感受着体内强悍的力量，能明显感受到野兽的力量，但他回想着自己并没有推开过属于野兽的门，可野兽依然出现了，也就意味着体内还有第2种不被自己所知的开门方式。你打算就这样去找那3个女孩复仇？你信不信以你现在的力量就是去送死？这用不着你们操心。别这么冷淡嘛，咱们好歹也是站在一条船上的人。我可没兴趣和你们这种家伙站在一条船上。我的意思是，女儿出了事，可不只是那3个女孩的责任，还有另外一个人同样有着直接的关系。你什么意思？当然是我们的好大哥啊！3年来，你难道从来没有注意到过，咱们女儿来看我们的时候，穿着的始终是那一双挤得泛黄的鞋子，还有女儿手上的那些老茧？不可能！我在入院前明明留了很多钱给思思的，而且大哥他们也不是差这点钱的人。去看看吧，或许还能看见一出好戏。东西都收拾好了吧？咱们今天就离开。那个疯子没被抓起来之前，咱们暂时就不要回来了。突然间，一道熟悉的声音从楼梯间传来。陈胜本能地将自己隐藏在阴影中，他听出来这是他大哥陈文和大嫂的声音。那不是你弟弟吗？你怕他干什么？而且最近这段时间有那么多人都在搜捕他，他敢出现吗？
你还记得那3个大小姐吗？记得呀，那3个女孩简直就是咱们的财神爷，每次打完了小贱人都能赔上不少钱，这一次更是给了咱们一笔巨款，加上那个疯子留给小贱人的，够给咱们的宝贝儿子以后娶妻生子了。他们现在都被陈胜送进了重症监护室，现在的他们身边得随时有保镖看守才能睡得着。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身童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陈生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女儿在哪？你们把她怎么了？你别冲我们发火啊，那个小婊子！啊，不是，这件事情真的和我们没关系呀。陈胜，你冷静点，欺负小女的那3个女孩背景可都不简单啊！他们的一句话，我们这些小老百姓哪里敢招惹？所以就该我的女儿遭罪。我问最后一次，我女儿在哪？你女儿她被医院那3个女孩打死了。不可原谅！你冷静点。宝贝女儿，别怕，爸爸妈妈在这里，没人能再动你一根汗毛。我们马上联系国内外最好的专家，一定能治好你的。天杀的，到底是谁？居然敢动我徐江的女儿！该死的，我要他血债血偿！先生，这里真的不能进。你在这里看着女儿，我出去看看发生了什么。敢问诸位，今日到来，可是有什么事需要徐某效劳？是这样的，徐先生，我们这次前来是怀疑一场失踪案件和您千金有关，希望你们能够配合调查。吵什么吵？不知道里面有病人吗？我女儿被人袭击，你们不管，去管一个不知道自己跑哪去了的小野种。你们要知道，每年是谁在交钱养你们的？女士，我希望你们能够配合调查，毕竟这也和你们女儿遭受袭击有着密切的联系。只有我们配合，才能趁早找到凶手，避免更多的损伤。什么联系？我告诉你们，可不要血口喷人，找凶手那是你们的事，关我可怜的宝贝女儿什么事？赶紧都给我滚！女士，请您冷静点，您这样闹下去，对您也并没有好处。你算哪根葱？凭你也配教训我？一旁的徐江看到自己妻子这般反应，便是知道了事情的来龙去脉。毕竟是自家女儿，从小到大，类似的事情他也不是不知道。他心里明白，顶多是这次惹上的人比较特殊而已。那个同志，如果有消息，我一定通知你们。不过不是今天，十分不幸，现在我女儿伤势还比较重，一时半会的还真没办法给你们做证词。那行吧。游戏家，来给这个世界展示你精彩的创作吧。欢迎加入死亡游戏，我尊贵小公主。老大，大小姐不见了。不好！我的女儿呢？我的女儿怎么不见了？谁干的？窗户是打开的，这应该是001干的。想来，这种能徒手攀登上10几层高楼的能力，完全符合了资料中所记载的野兽人格特征。可是，如果此时作案的是野兽，那么对方的行动应当是直接从1楼一路杀出来才对啊！难道说陈胜体内的其他人格也觉醒了？你们几个立刻传呼医院附近的所有小组，封锁所有的道路。今天就算是把汉东市翻出一个底朝天，也必须把人给我找出来。你们几个也是，告诉底下所有人，立即停下手头的所有工作，出去把小姐给我找回来。另外，发布江湖悬赏令，谁能抓到凶手，赏100万。这2个汉东市一白一黑的庞然大物，此刻都彻底动用了他们各自最强大的实力。我在哪里？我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当徐晴再次睁开双眼的时候，便发现了自己被锁链牢牢地捆着，悬吊在半空之中。而在他身下数米处，还放着一口已经烧开的油锅。救命啊！有没有人来救救我？爸妈，你们在哪？徐晴不断扭动着身体，此时的他心中越发的恐惧。游戏开始了，我亲爱的小公主，现在我来宣布一下游戏规则：你需要在10分钟内使用脖子上的钥匙打开脚上的锁链，打开后即为通关，否则只能死哟。
当徐晴反应过来时，才注意到锁链上的齿轮装置，还有一个倒计时。每当倒计时过去1秒，链齿便会微微转动下去。然而在它的下方是正在滋滋冒泡滚烫的热流。那个大哥，之前在小巷里的事情是我们对不起你，我可以道歉。你想要多少钱，我爸妈都可以给你，只要你放了我，我保证你能得到很多很多的钱。别废话喽，我的小宝贝，机关可没有时间跟你开玩笑喽。此时的他一只腿倒吊在油锅上的姿势，正被上方的铁链牢牢地束缚住。然而打开铁链的钥匙却挂在他的脖子上，在半空中的他完全没有任何借力的可能。若是训练有素的军人，或许还有可能脱逃，可他不是。怎么办？我该怎么办？我不想死啊！我还年轻啊！我不想死啊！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狂魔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只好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原来像你这样的小恶魔，在临死之前也会喊着父亲母亲来救你们。那我的女儿呢？她是否也曾祈求过让你们放她回家？监控室中，陈胜默然注视着上面的画面，没有半点怜悯。此时他内心的想法是绝对不会让这3个畜生就这么简单的死去，因为那样实在太过便宜他们了。他将会选择慢慢的来折磨他们，一遍一遍的让他们知道什么叫地狱。你确定特勤局的人不会通过网络追查到这里吗？你放心吧，我可是和那只只知道捕猎的蠢货不同，玩游戏我可是专业的。此时的陈胜也不知道放这家伙出来究竟是好是坏，但目前他确实需要这样一个经验丰富的帮手。野兽适宜于常人的力量，游戏家则是罪犯中的智慧，两者结合则必将产生难以预料的化学反应。还有1分钟时间，监控设施将会公开宇宙，我将发布全网直播平台。接下来，我将会邀请众人会来欣赏我这完美的杰作。这位主播，这是表演什么才艺呢？铁锅炖自己吗？都什么年代了，还玩这种把戏？这种东西早就解密过了，其实只有表面是油，下面的都是醋，都烫不伤人的。我的妈呀，还是个漂亮的小姐姐呢！就在这时，直播间内的徐晴终于开始了行动。面对生死带来的压迫，使得她不得不压榨自己的情绪。哎呀，我就知道是这样。接下来主播是不是要表演徒手抛油锅了？完了，钥匙怎么掉进去了？不管了，听了。快报警啊！这居然是真的！此时直播间的画面让一众网友都感觉到了不适，然而有的人却惊奇地发现直播间的人居然是徐家的千金。很快此消息便传到了徐家。老板，小姐有下落了。什么？找到小姐了？她在哪里？老板，你看小姐，她在这里。我的女儿啊，这个疯子想干嘛？这是真没把我徐家放在眼里呀！你们快点，立刻召集所有人手跟我去救人。对不起，老板，对方的技术手段实在是太高超了，我们也没能查到对方的位置。怎么可能？你们不是国际最顶尖的雇佣兵吗？居然连一个精神病人的位置都查不出来！老板，你快看，小姐卡她逃脱下来了。太好了！你这个疯子，快放了我的女儿，不然我让你死无葬身之地！放心，我可是一名遵守规则的游戏家。你的女儿通关了游戏，我自然不会杀她。只是以她现在的伤势，好像有些不太乐观啊。我操！你这个疯子，到底要怎么样才能放过我女儿？很简单，明日正午成交的烂尾楼，我要拿另外2个千金大小姐出现，否则你就等着给你女儿收尸吧。该死的！他们家尽管是首富，可另外2家的背景同样不凡。赵家赵老二，江湖人称赵元帅，手下有几千号亡命之徒，是一条吃人不吐骨头的恶魔。然而另一个唐家背景则更深厚，在上京之中则是1等1的权贵世家，如今在汉东市便是其下面的一道分支。老公，我们真要按那疯子所说的一样去做吗？现在我就联系赵家还有唐家2家家属，不过只怕是要被他们2家趁虚而入了。徐某在这里先谢过2位能够出手相助，今日之后无论结果如何，徐家永远是2位最忠实的盟友。徐老弟客气了，这都是应该的。我倒是要看看谁敢同时图谋我们3大豪门的千金。此位正是汉东市地下有着活阎王之称的赵家二爷赵斌，身旁的人便是这次唐家派来的高手。这位高手满脸冷酷，似乎并不爱与人交流。徐老弟，你有什么情报？现在说说吧，这家伙到底有什么特殊的能力？据我了解，那小子很邪门，你们可千万不要小看他。
放心吧，徐老弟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我身边这位可是下国艺人排行榜全10的火拳，有他在肯定没问题的。久仰徐老闆的大名，今日得見實乃榮幸。火拳先生客氣了，徐老弟你就放心吧，有火拳先生在，我们一定会帮你好好出这口恶气的。来了，凶手发信息了，我得先过去了，这里就先交给2位了，我和我夫人就先过去了。徐老弟，你就只管去吧，这里有我们2家，你就放心吧。赵斌豪爽的笑道，这也是他们昨日商议好的事情，只为满足陈胜的要求，引诱他的出现。到时候只要陈胜一出现，那么藏在这里的所有人都将会全部出动，不计代价的将其拿下。爸，你确定你手下这些人能拦住那疯子吗？来，火拳，给2位小姐表演表演你的能耐吧。好的，老大，2位小姐看好了。不愧是排行榜的高手，果然都不是一般的炮。各位下午好，欢迎来到我的游戏世界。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狂魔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我们这是在哪？别看了，刚刚昏迷的时候，我们都被陈胜抓到这里来了。姓陈的，你居然敢阴我们！赵斌着急的吼道，随后他打量了一下周围，很快他便发现自己的女儿和唐家小姐居然都没有跟他们在一块。想到自己的女儿可能面对陈胜这个疯子，便着急了起来。你这个该死的疯子，我的女儿呢？她在哪里？不要着急，我亲爱的玩家，首先呢，欢迎各位来到我的死亡游戏。可恶，你这个藏头露尾的家伙，有种来和我们单挑啊！哟呵，看来这次的玩家都很有干劲啊。既然这样，那么我就给大家添个彩头吧。接下来我们要玩的游戏叫困兽斗，游戏规则呢也很简单，你们3人战斗，直到其中有1人死亡，那么门就会打开了，你们就可以离开这里了。狗屁的游戏我们不玩，快放我们出去！哼，我可没空跟你们废话了，尽快做出选择吧，否则你们都将会活活的饿死在这里哦。可恶的家伙！听到了吗，火拳兄弟？现在只要我们2个联手，把那个唐家人宰了，就可以离开这里了。閣下，對不起了。哼，無名小輩。哎呀呀，唐家兄弟，刚刚是我狗眼看人低了，这样你只要救我离开这里，我就给你500萬，你看怎么样？趙斌，你這個忘恩負義的東西，我跟你拼了！对，火拳兄弟，你不要衝動啊！你想想你的家人吧，你也不想你家人出事吧？這樣，我給你200萬，只要我能活着出去，我就給你家人200萬，以此換來他們後半輩子的衣食無憂，你覺得怎麼樣？可惡！希望你是一個講信用的人，不然我做鬼都不會放過你的。火拳深知自己现在的处境，他绝对不是唐家高手的对手，就算自己跟赵斌拼命，出去了也很难活下来。所以唯一的最好的办法，就是以死换得家人的平安。随后他便直接了解了自己的生命。很好，很好，恭喜2位成功通关了，2位可以离开这里了。另一边，徐夫人等人带着大帮的人马，也来到了陈胜所给的关押自己女儿的位置。老公，就是这里了，这就是那疯子直播的地点。太好了，我们马上就能带女儿回家了。你们几个还愣着干嘛？快给我把门撞开，救小姐出来！伴随命令的传出，四周的职业保镖纷纷一拥而上，而房内徐晴目光之中尽是惊恐。他被绑在一个上方悬挂着实心铁球的椅子上，不能动弹。然而他的口中还咬着一根麻绳，麻绳连接着前面的大门。此时一旦大门被打开，那么上方的铁球就会掉落。晴儿，你在里面吗？爸爸妈妈来救你了。晴儿啊，你为什么不说话啊？一群废物，连个门都撞不开，都让开，让我来。我的女儿，我的宝贝女儿啊！
见到这一幕的徐晴母亲发出了凄厉的尖叫，随后直接当场瘫倒在地上。目睹这一切的徐家同样也呆滞地站在原地，看着眼前这触目惊心的画面。我亲手害死了自己的女儿，我居然亲手害死了自己的女儿。太好了，女儿，第一个畜生已经得到自己相应的惩罚了。那么接下来就是另外的这2个小畜生了。看着眼前的画面，陈胜兴奋不已。如今他活在这个世上，唯一的动力就是替女儿复仇。什么徐家、赵家、唐家，他都完全不在乎。很快，他的目光又缓缓落在了另外一旁的监控画面上，因为这才是今天的重头戏。诗诗，是你吗？倩倩，诗诗，真的是你啊！此时的赵唐两家小姐都被陈胜扔到了一个漆黑的下水道内，二人所在的位置有一段距离，要不是刚刚的那一声尖叫，他们可能还真无法这么快的汇合。倩倩，这里是什么地方？这里好黑啊，我好怕，我想出去。别怕，家族的人肯定都已经出动了，找到我们只是时间问题，我们一定要撑住，等着他们来救我们就可以了。看来我们好像都被那疯子绑架了。应该是，好像待在这里也不是什么办法。我们走吧，找找看有没有可以出去的地方。Later。完了完了，好像我们今天都要死在这里了。走了那么久都没有出口，看来那个疯子根本就没想过让我们活下去啊。等等，你看前面好像有东西。还真的是，走，我们一起过去看看。当救命图纸在各自的身体内，昔日最好的姐妹居然为了活命手刀相向，最终将其残忍。怎么是这些东西啊？这是干什么的？两位大小姐，好久不见，别来无恙呀！你这个疯子，快放我们出去！不要急，两位大小姐，我们的游戏还没完呢。来，都来了，陪我玩会游戏先吧。你把我们弄到哪里来了？我警告你，快点放我们出去，否则等我们家族的人找到这里，你就死定了。别急啊，两位大小姐，现在你们所在的地方可是位于汉东市地下30米处的排污管道中，放心，他们肯定找不到这里的。半个小时后，这里将会被污水填满，而在你们的身体内各自藏着一份管道的设计图，你们必须在这时间内得到对方体内的设计图，才能离开这里，否则只能等死哦。这时反应过来的两人才知道木箱子上急救包的作用，而在急救包的下方分别放着2张 X 光胸片，可以清晰的看到一张被塑料薄膜包裹的小图纸，被放置在他们心脏的周围。接下来你们有2个选择，自我牺牲或者拿到位于对方心脏的图纸，就可以离开这里了。那么就请两位大小姐开始游戏吧。很快唐倩便第一时间检查起来自己的身体，居然发现 X 光胸片标注的位置真的如陈胜所说的一样，有一道刚刚缝合的疤痕。倩倩，我想活下去，我想离开这里。诗诗，你难道真的要相信一个疯子说的话吗？倩倩，你就让我试试吧，我以前学过一些急救知识，放心吧，我绝对不会让你死的。不要，我不相信你。唐倩一边叫着一边后退，同时她也用余光寻找着周围可以反抗的武器，可周围除了污水还是污水。倩倩，对不起，我不想死，我真的不想死啊。对了，这就对了，就这样游戏才好玩嘛。看来001号已经彻底失控了，现在主宰身体的已经不是陈胜了，此时应该是他身体里的危险人格，这已经不是一场单纯的复仇了。现在我们很有可能面对的可能是属于001的43号人格游戏家。是001的气味，这气味应该是刚刚才离开的，相隔应该不到1个小时。按照资料，001之所以逃离医院，是因为他的女儿受到了徐、赵、唐3家千金的杀害，所以才跑出来复仇的。过程中2个人格都复苏了，现在我们需要面对的是完全释放的野兽和一名高智商罪犯，或许我们可以将其当成44个未知的敌人来对待。女子的分析得到其他队员的认可，但陈胜如今的病情到了什么程度，以及这些人格的延伸又多出了多少种能力，他们都不知道。陈胜的序列号为001，因为他是世界上出现的第一个能力觉醒。对不起，倩倩，真的对不起，我想活下去，要怪就怪那个疯子吧。如果没有那个疯子，我们也不会被困在这里，这些事情也都不会发生。找到了。注意看，眼前这个十恶不赦的黑帮老大，竟然为了解救自己的女儿，将刀插入了自己。值得表扬，不愧是你，居然果断选择了抛弃身边的同伴，获得前往第2道关卡的地图。你骗我，你分明说只要拿到地图就放我走的。
我什么时候说过放你们走了？我从一开始就告诉过你们，这只是管道的设计图，可从来没有说过设计图可以让你们离开。你玩我们？直到这时，他才意识到他又被陈胜骗了，对方根本没想过就这么简单放过他们。所谓的地图，自始至终都是一个谎言。赵小姐，外面的污水已经在开始排放了哟，留给你的时间不多了。我错了，我该死，求求你放过我吧，求求你了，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这个声音是诗诗。在墙壁的另一边是刚刚通过第一道关卡的赵斌，至于火拳则是永远的躺在了那。赵斌，哈哈哈，自是高人一等的你，可曾想过自己也会有这么一天？今日所有角色对调，你也该尝尝无奈、痛苦、生不如死的感受了。废话少说，你不就是想玩游戏吗？赵爷爷我陪你玩，但是你要记住，凡是爷爷我今天没死，就算是把汉东市挖个底朝天，老死也一定会把你找出来千刀万剐。期待你接下来的表现。现在你的女儿被关押在与你一墙之隔的污水洞，10分钟内那里将完全被污水淹没，而在你的喉咙处有着唯一的一把可以打开出口的钥匙。接下来让我看看你是牺牲自己，还是眼睁睁看着你的女儿被活活溺死。听到这话的赵斌脸色当场阴沉下。作为黑帮头目的他，这一辈子天不怕地不怕，但唯独女儿是他的软肋。思索片刻后的他，很快从自己的腿儿中掏出了一把短刀。以自己多年经验，割一刀下去未必会死，顶多会暂时失声。若是抢救及时，也能保住声音。为了女儿，拼了！当刀片入喉时，剧烈难耐的疼痛感很快便痛彻心扉。这一瞬间似乎要将他整个人撕成两半。凭借着意识，他硬是咬着牙，硬生生的将钥匙抢出来。终于拿出来了，女儿别怕，老爸来救你了。与此同时的另一边，看到赵斌这般举动的陈胜脸上也露出了满意的表情。恭喜你，赵小姐，真是可怜天下父母心啊！你父亲为了你的生路，刚刚已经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继续游戏了。是父亲他来救我了。那么接下来，赵小姐，你是否愿意前往下一个地方去拯救你的父亲？我愿意。好的，现在你往前走一点点，在身旁位置有一根木棍，请你务必将其保管好，以防在接下来的行动中遭遇不测。拿到了。很好，你的父亲就在下一个关卡中等着你拯救。那么，请开始你的营救吧。你把灯关了，我怎么看道路？怎么去下一关啊？开着灯就不好玩了。前面我可是给大小姐准备了大惊喜呢。可恶的家伙！注意看，眼前这个坑爹的女儿为了活命，居然将自己的亲生父亲给活活的打死了。爸，你在这里吗？此时的赵诗诗双手握着木柄，小心翼翼地走向前方。她突然想起陈胜刚才的。父亲需要我的拯救，也就意味着父亲现在正遭遇险境，再加上手中木棍这样的道具，我极有可能要面对敌人了。想到终于能够和父亲会合，赵诗诗的心中便是不由一阵激动。另一边，眼看女儿终于脱离险境，赵晴一直悬着的一颗心终于也落下来了。但他刚想要出手，却是突然想起现在的他说不出一句话来，而他的异动明显让赵诗诗紧张了起来。前面的人，我父亲在呢，你把他怎么了？快告诉我！但黑暗中依然是一望无际的黑暗，因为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赵诗诗的情绪越发失控，而赵斌的脸色则变得难看起来。他突然意识到了我的意图，那就是借刀杀人，借自己女儿的手杀他在猪。心想到这里，他拼命想要发出声音提醒自己女儿，但只能发出恶物的怪叫，反而让赵诗诗以为是敌人。此时，赵诗诗已经循着声音走了过来，语气变得越发的狠厉。我父亲现在在什么地方？你把他怎么了？听到这话的赵斌现在心中难受的样子，他多么急切想要说出自己的身份。一想到自己死后，女儿得知真相后被彻底逼疯的样子，赵斌不知道从哪里又升起了力气，虚弱的从墙角撑了起来。我得必须想办法告诉女儿自己的身份才行。赵斌的举动让他完全没想到坑爹的女儿以为自己是敌人。此时的赵诗诗已经彻底杀红了眼，追着黑暗中那个脚步死，便是一棒子抡了下去。这一棒子直接打在了赵斌的脑袋上，打得他直眼冒金星。赵斌有些不知所措，在他的手中还有一把手术刀，如果他想还击，肯定是能第一时间消除危险。可那不是危险，而是他的女儿，他的亲生女儿。要知道，蛊毒还不食子呢。此刻的他终于后知后觉。真是给陈胜那家伙算计了，他知道我肯定会选择牺牲自己的声音去救女儿，所以留下了这样的布局。从一开始我所有的行动都被他算准了，而且现在我还不能还手，可我也不想死啊！究竟要用什么办法才能让黑暗中的女儿知道自己的身份？说话呀，你到底把我爹怎么了？此时赵诗诗向着黑影询问，却久久没有得到回应，再加上黑暗中那人一直躲避不敢还击，赵诗诗确定对方的状态肯定不算好，不然也不会连她一个女人都害怕。于是她胆子也大了起来，
开始主动出击，悄然循着声音靠近，手中的木棍便是重重落下。赵斌的身上本就带有重伤，这一棒子下去，瞬间就倒在了地上。此时此刻，他眼中充满了不甘和无奈，他不想伤害你们，也不甘心就这样死在这里。突然间，赵琴脑中灵光一动，想到了一个办法。有了，既然无法通过话语交流，那就通过文字。四周的环境虽然一片黑暗，但我可以通过在手心写字的方式告诉女儿自己的身体。这一刻的他心中再次涌现出了希望。只见他在一阵缠斗中，突然抓住了赵诗诗的手，用手指挠了挠对方的手心，并写出我是你。可赵诗诗完全没有理会他的意思，还以为对方是在戏弄自己。你这个死变态，给我去死吧！精神紧绷到极致的赵诗诗一脚踹翻了面前的赵斌。这一刻，他仿佛找到了情绪的宣泄口，手中不断挥舞着木棍，更是毫无节制地对着黑影拳打脚踢，直接就是要活活将其打死的节奏。而赵斌失去了这最后一次证明自己的机会，彻底没了抵抗能力，只能不断承受着来自自己女儿的痛苦。他没有想到，纵横江湖一生的自己，居然会以这样的方式落下人命。唐倩，你这个贱人，就和我一起下地狱吧！当关闭的灯光再次亮起，赵诗诗猛然朝着刚刚的黑影望去。此时的她也看清楚了眼前的人，而那并不是别人，而是最疼爱她的父亲。这怎么可能？此时，赵诗诗的脑海中开始了走马灯，想到了小时候的自己，还因为踩到一只蚂蚁而愧疚到大哭。自己喜欢动物，见到长辈会主动问候，是什么时候开始变的呢？是第一次和同学打闹，父亲出手让学校免去了惩罚；是第一次打伤别人的孩子，他人父母上门寻仇，却被自己父亲打断双腿，在学校组织社团，而父亲大笑着向生意伙伴炫耀，是因为父亲的纵容，才让这个曾经天真无邪的自己变得面目全非。为什么会是父亲？我居然杀死了自己的父亲！此刻的他终于明白，那家伙根本没想放过自己，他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疯子。与其继续被他玩弄，不如自我了断也算解脱了。不要，不行，我要活下去，我要给父亲报仇。爸，对不起，你也肯定希望用自己的命换我活下来吧？一切都是那个疯子的错，我不想死，我想活下去。此时，赵诗诗的表情狰狞扭曲到极点，她起身就朝着前面继续前进。很快，她就进入了一座空旷的密室中。欢迎赵小姐来到新的关卡，来看看我给你准备的礼物吧。唐倩，在上一轮游戏中，你最为信任的闺蜜不惜对你下手，将你留在冰冷肮脏的污水中腐烂发臭。现在赵诗诗的性命就掌握在你旁边的2个按钮上，按动红色的按钮，下方的空间就会被污水填满，而赵诗诗将会被活活溺死在你面前。按动蓝色的按钮，你们2个将获得共同离开这里的机会，依然是2选1的决定。现在请做出你的选择。是倩倩，太好了，你居然还活着！哼，诗诗，你别假惺惺的了。刚刚要不是陈胜救了我，我就死在那里了。我已经看透你了。倩倩，你不要冲动啊，相信我，刚刚那是意外。按蓝色按钮，我们一起逃出这里，好不好？刚刚不是你挑的吗？偶像，我一直以来都把你当做姐妹，可是你居然把我一个人留在那里，太可恶了你！倩倩，我错了，饶了我吧，救我，求你了。救你？你之前对我动手的时候，怎么没有想过会有这一刻？唐倩，你疯了吗？我没有疯，这都是你害的，都是你，所以你给我去死吧！你要干嘛你？唐倩，你这个贱人，就和我一起下地狱吧！你不救我，你也别想逃掉。真是好戏一场，你觉得呢？哼，人终归到底，也不过是高级一点的动物罢了。此时，目前加入游戏中唯一能自由在外面行动的只有一个人，那就是唐家派来的高手。这家伙的警惕性很高，第一次被迷晕后便有了警惕，所以第2次并没有中招，而是逃脱了出去，也是唯一一个能闯入到陈胜身边的玩家。野兽，你也出来玩玩吧。我知道你和唐家小姐之间的恩怨，但是这个世界就是这样弱肉强食。是啊，对于这点，现在的我深刻领会到了。自我介绍一下，鄙人凯子，自幼研习8极拳，如今已入化境，承蒙武道界大家抬举，称我一句宗师。你可以叫我陈胜，但我又不是陈胜。算了，还是叫我。游戏加吧。哼，你们这些所谓艺人的，只不过是侥幸打开了人体潜藏能力者罢了，徒有其表而已。而像我这般的宗师，龙国则超不过几个。宗师，抱歉，我没兴趣。
真是小儿科的把戏，让我来给你看看什么叫实力吧。虽然你有强大的力量，不懂得利用，依然是水中浮萍。我们之间的差距太大，即使你是异人，仍然不是我的对手。哦，是吗？那么野兽，你也出来玩玩吧。我够资格吗？宗师先生，怎么样？看你这个样子，好像你是所谓的宗师也不咋样啊。你猜我消失那段时间都去干了啥了？749局的支援就在附近，这次你别想逃掉了。陈胜，你的游戏该结束了，不许动！就你这蝼蚁，也想阻止我吗？禅圣，快停止你的疯狂行为！别管了，这家伙好像彻底失控了，趁现在还能控制住他，一起上吧。陈先生，你终于醒了。这里是哪里？头好痛，医生，我怎么了？我为什么会在这里？你昏睡了很久了，可算醒过来了。怎么样，陈先生，有没有感到好点？我这是怎么了？陈胜迷茫地看着自己的双手，现在的他感觉似乎忘记了很多事情，很多重要的事情。陈先生，你在我们医院突然昏迷啊！这半个月里，是我一直在你身旁照顾你的，那么久了，你可算是醒过来了。怎么样，现在感觉有没有好点了呢？一旁的男人满脸关心地说道：“他是陈胜的主治医师王天明，医院的人都称他为王教授。”听完他的话，陈胜努力回想，但他越是努力回想，大脑就越发的混乱。对了，医生，我女儿现在怎么样了？找到她了吗？王教授，陈胜他逃出去了。陈先生，你什么时候有女儿了？我们从来没听你提起过啊。怎么可能？我女儿不是一直被寄养在我大哥家里吗？而且她每天都会来看我啊，还有那些东西不是都是她带。他突然想起女儿每次来都会给自己带来礼物，可他转过头看去，眼前却只有一片空旷。我好像做了一个很长的梦。陈先生，如果真和你所说的症状一样，看来您的精神疾病变得更加严重了。你没有女儿，更没有大哥，3年来从始至终你都只是一个人的。怎么可能？怎么会？不可能！不可能，梦会这么真实啊！陈先生，既然你不相信，我们可以拿出证据说话。随后，王教授拿出了陈胜被关押在精神病院3年的所有录像，以及他这段时间一直在医院昏迷的视频。见到视频的陈胜，也不得不相信是自己的记忆出现了混乱。陈先生，你先好好休息吧，我就先走了。这家伙以后不会再出来捣乱了。请藤家主尽管放心，我们已经给001服用了最新研制成功的抑制药，效果很成功。现在他不仅忘记了自己的过去，还彻底割断了和其他人格的联系。凯宗师和我弟弟就这么白白死了吗？就这么算了吗？此人便是赵家如今的家主赵大天。因为这个疯子让我赵家损失了赵斌这个家族砥柱，我们可谓是元气大伤啊。准确来说是001体内43号人格和44号人格所为。真没想到野兽的力量配合超高的智商，竟然拥有那么强的复制能力，能给大家造成那么大的伤害。行了，老子不想听你们那什么专业的玩意儿，就问你们一件事，多少钱能把这家伙交给我们处理？没错，要多少钱你们开价，我愿意用我在汉东市所有产业交换，我要让他为我女儿偿命。不好意思，3位家主，我很理解你们此时此刻的心情，但我们不能将001交给你们，而且你们女儿干了什么事，想必你们应该比谁都更清楚。如今能捡回一条命，更是应该珍惜。赵家唐家被王小明这眼注视，顿时有些心虚的低下头。只有死了女儿的徐家依然杀意重重，但他也没有多说什么，随后便愤怒的转身离开了。不行，我好像真的忘记了很多事情，好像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我忘记了，我不能待在这里了，我得出去看看才行。王教授，陈胜他逃出去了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王教授，你怎么那么淡定呢？难道你知道他会逃出去？是的，是我故意放他出去的。王教授，您这样做风险会不会太大了？我知道，不过药物毕竟不是长久之计。陈胜的能力来源是他超强的精神力和异于常人的脑域开发，药物总有失效的一天，所以只有让他彻底相信他内心的东西一切都是黄粱一梦才行。
陈生，不好意思，从来没有听说过这个人。不过我倒是知道这家原来的主人好像是叫陈胜，不过听说那个人好像是个精神病，被抓起来了，后面就没回来过了。看着眼前的景象，陈胜仍旧是有些不甘心，因为他想要从细节中寻找破绽，可眼前的一切都太不完美，让他不得不相信眼前的这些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了。难道真的和医生说的一样，一切都是我幻想出来的吗？难道真的是所有的一切都是我的梦？嗨，大哥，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狂魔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嗨，大哥，你是？不是吧，大哥，这么快就把我忘了？不好意思，你认错人了吧？我好像不认识你。我是秦瑶啊，之前你被人追杀，是我救了你的。大哥，你那么快就把我忘记了？秦瑶，秦瑶，秦瑶。陈胜嘟囔着这个名字重复念了几遍，脑海中闪过几段陌生的画面，但越是回忆，脑袋里便越像是有千万根针一同在扎一般，令他痛苦不堪。不好意思，我真的好像不认识你。你，哼，你个忘恩负义的人！亏本小姐之前还那么拼命的救你，你以为你是什么了不起的玩意啊？你不搭理本小姐，本小姐还不稀罕呢。秦瑶嘴上虽然是这样说，但随后她还是从口袋中拿出电话拨通了一个神秘的号码。喂，老头，帮我查一个人。没事，这家伙欠我点钱，现在找不到人了。哼。在外寻找记忆无果后的陈胜很快便回到了医院。怎么样，陈先生，得到你想要的答案了吗？原来我记忆中的一切真的都是假的。医生，请问我的病还有机会治好吗？放心吧，陈先生，只要你每天按时吃药，多看报，多读书，再配合我们医院的治疗，你肯定会有痊愈的一天。好的，那就谢谢医生了。没事，这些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陈先生，这是你接下来1周的药物，切记，这些药物需要你每天都按时的服用，才能有更好的效果，明白吗？好的，谢谢。那么陈先生，你早点休息，我就先走了。看着远去的王教授，陈胜的目光瞬间变得锐利了起来。他是装的。自从白天遇到那个女孩开始，我就已经感觉医院的这些人肯定都在撒谎，而且那个叫秦瑶的女孩肯定是在我记忆中存在的。那么女儿肯定不是我的幻想，他们肯定还没找到我的女儿。不行，这些药不能再吃了，这些药物极有可能就是导致我记忆出现混乱的根本。说吧，谁派你来的？为什么要杀我？大哥，我错了，我也是听人吩咐办事，是有人找到我，让我杀你的。是谁？我只知道他姓徐，其他的我就不清楚了。姓徐，徐家。为什么那么熟悉的名字？为什么这名字那么熟悉？此刻陈胜感觉自己浑身一震，随后所有的记忆便涌上了心头。女儿被害，徐家、赵家、唐家、艺人，还有复仇，一切的一切他都想。这就是那个拥有44种能力的家伙，看上去也不过如此嘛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我觉得上头完全没有必要继续研究他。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狂魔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我觉得上头完全没有必要继续研究他，倒不如现在就把他清除，免得再生造成更多的麻烦。我们还是不要擅自做主，上级的命令只是收容，不是清除。这家伙还有很多潜力没有被激发出来，我们只能听从上级的命令。本来还想着能打个痛快，结果这么弱。你这个废物，该不会就这么认输了吧？你该不会就这样放弃复仇了吧？那2个幕后凶手还没有死呢，你在做什么？快给我站起来！就你这样，如何去见我们死去的妻子科尼尔？你想要力量吗？我要成为吞噬毁灭的野兽，让他们用挽歌纪念我邪恶的降生。推开那道大门吧，我们可以给你更强大的力量。
之前光是释放2个人格，我都无法掌握自己的身体了。现在面对的是如此之多的危险人格，我该怎么办？对了，竟然有坏的人格，那肯定也有好的人格吧？或许我可以用体内那些正义的人格来制衡这些危险的人格。你准备好了吗？此时，众多危险人格戏谑地说道：“在他们看来，陈胜这样的做法无异于加快自身的灭亡。”你不是很喜欢玩游戏吗？那么敢不敢出来跟我赌一场？不错不错，我很欣赏你。说说吧，你想怎么玩？由你替我挑选7个不同的人格，但这7个人格中必须有6个是好人。同时，你可以给这7个人制定规则，他们究竟是说谎还是说实话？最终这些人由我来决定放出来哪6个人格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此时陈胜想的是，要是从剩余38名人格里准确找到6名正义人格与邪恶人格相制抗衡，失误的可能有些过于高了。但如果他将范围缩小到7个，那么只需从中找到一个邪恶人格就能达到平衡，而能够知道人格身份的就只有面前站着的这些人格。好，我陪你玩。你是白痴吗？这么好的机会，还敢跟我玩这些？现在我们只需什么都不管，马上就可以掌握身体的，你这不是多此一举吗？闭嘴！别忘了是谁把你们放出来的。来吧，开始你的表演。出于对你勇气的赞誉，我可以给你3次问问题的机会。他们这些人中有几人会说话？2个人。那么现在的这些人中有几个人是说真话的？只有1个。你们4人中谁是危险人格？不是我，是甲。不是我，是你。那我知道了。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狂魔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那我知道了。这其实是一个非常经典的逻辑题，名字叫谁是小偷。在只有一个人说真话的情况下，假如甲是小偷，那么乙和丙说的都是真话；假如乙是小偷，那么甲、丙、丁说的都是真话；假如丙是小偷，那么只有甲说的是真话。所以，丙肯定是小偷。你是警察，太好了，很棒啊，主体，你竟然通关了。那么请问一下，我现在该怎么办？现在我觉得我们应该寻找一些盟友，毕竟以你一个人的力量对抗整个749局的人，还是太过于单薄了。我也想过这个问题，可是哪里有我们的盟友？主体，你忘了你现在身处的地方是哪里了吗？你的意思是，他们和我一样都是被医院欺骗的病人？是的，没错。放开我，我没病，我是超能力者，我没开玩笑，我怀疑我是学术，不信我证明给你看。随后他猛地咬住了护工的手，松嘴的时候嘴中淌出鲜血，而被咬的护工手臂上却连一点点伤痕都没有。不是我跟你们吹，我当了20年电工，有没有电我一摸就知道了，你们可要认真看好了。你确定这些家伙都能成为我的队友？不好意思，可能是都被药物控制了吧。不过我还有一个方案。什么方案？你快说。现在每一个病人房中都有一台电视，我们只需要想个办法，入侵所有病房的电视屏幕，将我们与异人战斗的画面传播出去，那么自然而然的就能唤醒那些异人的意识。好办法，不过需要叫上一个老朋友。你是来嘲笑我的吗？不，我是来感谢你的。感谢我？感谢我什么？感谢我帮你杀了那个徐家的丫头。我是来感谢你昨天的提醒。你为什么这么确定我是故意输给你，而不是真的？但你一个最为擅长玩弄人心的家伙，又怎么会是一个骄傲自大到无法容忍别人挑衅的性格呢？你赢了，之前倒是我小看了你，不对，我们都小看了你，你很厉害。我需要你。不好了，教授，001他又跑出去了。不妙，这家伙肯定意识到什么东西了，快给我，马上封锁医院的所有出口，这次绝对不能再让那家伙逃出去了。哈喽，各位病友们好，我知道你们曾经怀疑过、质疑过自己是否真的是精神病，有时候感觉自己内心有各种的能力，但是在一瞬间又消失不见了。今天就让我来告诉你们一个真正的真相吧。咦，今天是换台了吗？等等，你快看，这些人怎么看起来都那么眼熟啊？黑暗笼罩万物，我将是黑暗中最后的那道曙光。你来人，击碎黑暗！那么这个就交给你们了。
这是什么情况？你们是在找我吗？你刚刚不是已经晕过去了吗？哦，你们以为就凭你们那些小伎俩，真的就能够阻止我？陈胜，你在做什么？我警告你，快停止你的疯狂行为！敢跟我们749局的人作对，真是个不自量力的家伙。恶作剧开始！你这个疯子，不可原谅，受死吧！躲躲闪闪的废物，何必这么认真呢？神出鬼没，这就是我。原来我们没有疯，我们的超能力都是真的。各位精神病院中的同胞，我们或许从未谋面，素不相识，但我们都有着共同的经历，承受过相同的痛苦，遭遇过同样的磨难。他们仅仅是因为惧怕我们的力量，这股无法被他们掌握的力量，就将我们控制在此。今天我们反击的时候到了，请各位脱离枷锁吧，将你们的力量展现给世人吧，让艺人这个新时代正式来临吧。黑暗笼罩万物，我将是黑暗中最后的那道曙光。你来吧，接受黑暗！倒是一个有意思的家伙，不知道这家伙的实力和我相比又如何？不是，外面被陈胜统治了，病人们控制不住了。快给我封锁网络，封锁论坛，不能让这里发生的事情传到外界去。对不起，博士，有人在我们之前攻陷了憨东市的所有的网络，并且还设立了技术非常高超的防御墙，我们已经没有在全县区封锁了。肯定又是陈胜。恭喜你脱离了囚笼。这句话的意思既是说陈胜成功逃离了精神病院，也是在说陈胜的心终于打破了以往遵守恢复的枷锁。如果你是来让我停止复仇，让那两个女人接受所谓正义的审判，那还是免谈了吧。外面的那两个畜生，我会让他们以最痛苦的方式死去，亲眼看着自己最亲近的人一个一个死在面前。谁告诉你我是来劝你的？别忘了，我们都是你不同样子的人，无论正义还是邪，我们都是共同的个体。现在的你才称得上我们的主。怎么了，大哥？外面发生什么事了吗？那个疯子他逃出来了。不会吧，大哥，749局的人不是说那个疯子现在已经失去以前的记忆，彻底成了一个白痴了吗？现在满城的艺人到处跑，749局自己屁股都擦不干净，哪有精力管我们的事？收拾东西，我们赶紧离开汉东。你们现在马上安排离开汉东市的车给我，越快越好。废物，开快点，再开快点！你在干什么？不是，老板，前面好像有个人。不要命的东西，给我撞过去！赵总，这不太好吧？废什么话，我让你撞你就撞，出了事我负责。什么人？你个不要命的！你们想要去哪里啊？这是陈胜。你想干什么？游戏都还没有结束呢，你们可不能私自离开啊！就在刚刚，陈胜分别运用了野兽的力量和游戏家的智慧还有理性，但这一次和之前的不同，这一次是他驾驭了人格，而不是人格驾驭了他。放过我，我可以把所有家产都给你，放过我，求求你，求求你！
死了，这个疯子终于死了。女儿，我终于给你报仇了。是吗？此时，平淡的声音从不远处传来，只见烟雾缭绕的废墟之中，露出了一张嗜血和冰冷的侧脸。这怎么可能？被载满货物的卡车撞飞？为什么你还活着？刚才的撞击并非对陈胜毫无伤害，只是在那一刹那，他切换到了屠夫的人格。此人格的能力正是以月亮湖杰森为原型，被人称为不死恶魔的存在。到现在你们甚至还意识不到自己的错误，明明你们才是施暴者，却装作一副被迫害者的命，只有你们女儿的命才是命吗？如此双标、邪恶的人，那么我们继续游戏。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赵大哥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还有，这里是哪里呀？当女人看清楚周围的环境后，整个人顿时如同遭遇雷击一般，呆呆地站在了原地。她同样也看过陈胜的那场直播，自然知道这意味着什么。两位家主好啊，想把你们都聚一起还真是不容易啊。陈胜，你少在这里装神弄鬼！老子跟你说，老子不怕你，你不就是想帮你女儿复仇吗？我告诉你，真正杀你女儿的人就是老子，你知道吗？你女儿直到临死前还在苦苦的哀求我，她甚至还在说，她老爸肯定会来救她的。不过，最终她还是没等来，只能活活的等待死亡。你说可笑不可笑？你女儿就是被老子活埋的。我告诉你，你永远也别想再见到她。就这短短的2句话就已经让你失去理智了吗？就你这样，还谈什么覆灭3大家族和给我们的女儿复仇？没错，我不能再那么易怒了，我要理智，我要控制情绪。对吗？这样才对。记住，再凶残的野兽也比不过懂得伺机而动、动入光火的猎人。你想成为猎物还是猎手呢？我要冷静，我一定会让他求着告诉我女儿在哪里的。冷静下来的陈胜带着血丝的眼眸看着监控中废弃厂房中的徐江等人，随后墙壁电视屏幕上突然闪烁出一个诡异的画面，里面分别是被挂在高空中的囚笼，其中分别关押着2个女人，在他们的身下则是一个巨大的装满硫酸的水池。我尼玛，陈胜，你要干什么？我警告你，给我快点放了我老婆！徐江本来想用陈胜女儿的死来刺激本就犯有精神疾病的他，但他没想到的是反倒被陈胜反将了一军。子不教父之过，既然诸位都管不住自家的千金，那我只能帮诸位还有诸位的父母亲教育教育了。让我来宣布一下接下来的游戏规则吧。现在在你们面前分别有6道大门，每一道大门后面都有着我为你们精心设置的游戏，只要你们在规定时间内通过，你们便能成功解救自己的宝贝妻女了。求求你放过我们吧，我们错了，我们不应该。对了，提醒你们一下，一道大门只允许通过1名玩家，所以各位抓紧努力吧。徐兄，难道我们真要和这疯子一起玩这种荒唐的游戏吗？见此情形的徐江的眼神阴霾了下来，没有回话，而是左右打量着这座废弃厂房。很显然，这个地方想要以其他方式离开绝无可能，唯一的出路可能真的就只能是面前的这6座大门了。你们看，这上面怎么有字？雨夜的老人，顶楼的女孩，轨道上的一家人，浴缸里的女人，这些都是干嘛的啊？伴随着一句又一句的话输出，旁边的赵大天和徐江2人瞬间感觉头皮发麻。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伴随着一句又一句的话输出，旁边的赵大天和徐江2人瞬间感觉头皮发麻，因为刚才所念到的每一个人、每一件事，都是被他们无辜害死、家破人亡的受害者。温馨提示：你们已经浪费了10分钟的时间，剩下时间不多了。留下来也是死路一条，不如拿命搏一搏。随后，徐江一咬牙，走进去了中间的那道门。通过一道阴暗的长廊，他来到了一个密室中。眼前出现的场景让他很快就后悔了，因为在他的面前是一个巨大的填满蛇虫的泥池，里面有着各种各样的蠕虫。果然是虎父无犬女，令千金可是给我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的呢。那天在小巷，也是徐家千金第一个朝着我动手的呢。希望你也要好好的表现哦。废话少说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尽管放马过来，我徐某人全盘接下。放马过来！既然徐家主如此热爱自己的家人，那不知徐总是否舍得牺牲自己，来换得自己妻子的性命？你到底要干嘛？
现在，在你的左手方和右手方分别放着一个箱子，里面分别装着防护服和关押你妻子囚笼的钥匙。选择穿戴防护服即可安全的通过此处。选择囚笼的钥匙，那么徐总的妻子将会安全的回到家中。不知道徐总你会如何选择啊？听到此话的徐江顿时愣住了，脸色顿时变得阴晴不定了起来。一个臭女人而已，不值得，我可不想死。徐江没有犹豫，直接选择了装有防护服的箱子。随后他快速将里面的防护服穿戴上。六句，徐江的电话打通了。喂，你是陈生吗？您是哪位？我们是上京派来专门处理此事的调查员，有关你女儿的事情，我们目前已经调查清楚了，我们保证绝对会还你一个公道的，只是希望你不要再一错再错下去了。错，若这3年来，你们但凡能对我的女儿多上一些，现在也不会发生这些事情。而现在的我已经不需要他人施舍的公平，因为我就是公平。我承认我们的人在这一方面确实有欠缺，但事情已经发生，我们承诺可以把杀害你女儿的人交出来，但是你必须答应立刻停止所有动作了。刘局长，让你的人不要白费功夫了，你们是找不到我的。头，陈胜的位置还是无法定位到啊！可恶啊！刚才刘局长说的那些话，其实都只不过是为了拖延时间，让技术人员锁定对方的准确位置，因为他从一开始就没准备放过陈胜。立即开始全程搜索行动，我就不信找不到。恭喜你啊，通关了。那么请前往下一个我给你准备的关卡吧。很快，徐江顺着一条昏暗的长廊来到了新的密室中。亲爱的宋女士，相信你也看到了上一个关卡你丈夫的表现了吧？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狂魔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亲爱的宋女士，相信你也看到了上一个关卡你丈夫的表现了吧？下方的水池都是硫酸，如今你丈夫的性命就掌握在你手上了。按动一旁的按键，则可以帮助你的丈夫脱离危险。同时，你也可以选择袖手旁观，任由硫酸池将它慢慢的淹没。婷婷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快把我拉上去！徐江看着平日里对他百依百顺的妻子，此时却沉默着坐在原地一动不动，他的内心顿时慌了起来，连忙向着上方的宋婷喊道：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再不拉我上去，等下硫酸池就把我吞噬了！哼！徐江，你个忘恩负义的禽兽，你不救老娘，你也别想老娘救你！你怎么会知道那么多？此时的徐江突然注意到，在密室的上方墙壁上有着一块屏幕，上面正是上一个密室中的场景。原来刚刚在他选择的时候，全程都被宋婷看得一清二楚。婷婷，你听我解释，我没有想放弃你，只是如果我在上一个关卡中中了毒的话，那接下来你想想谁来保护你？到时候谁来救你出局啊？你还在骗我！你到现在还在骗我！我看见了，我都看见了！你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！难道你忘了你当年为了攀爬权势将我送到他人床上？难道你忘了我为你生儿育女，陪你打拼了30年，不惜与宋家决裂，也要与当年只是个穷小子的你远走高飞？若没有我，你能成为现在的汉东首富？我算是看清楚了，你就是一个从头到尾都是一个自私自利的人。宋女士，你的丈夫已经开始了第一个挑战了。此刻的他即将面临艰难抉择。现在，我打算提前和你玩一场新人游戏。你旁边是一瓶抗毒血清，如果徐总选择了你，那么等会你只要将其注射进他身体，他身上的所有毒素就都会被全部清除了。生死决策如何使用全凭你支配了。我老公肯定会选择我的，你不用拿这个考验我了，他一定会选择救我的。那我们拭目以待吧。随后，当她看到自己老公面对自己和她生命选择时，徐江并没有1秒钟的犹豫，直接选择了自保。看到这一幕的宋婷顿时感觉内心如同千万根针扎一般，哪怕徐江有1会的犹豫，甚至1秒的犹豫，她都不会那么的伤心。可她看到的现实就是这么的冷酷。婷婷，我也是为了替我们女儿报仇啊！你一个女人家，出去了也不可能是那疯子的对手，活到最后的人往往才越痛苦啊！我是不想让你承受这种痛苦，想着等我替女儿报了仇，再去下面找你们。徐江，你装的难道不累吗？你根本不是为了女儿，你只是怕丢了自己徐江的面子。你真的爱过女儿吗？爱过我们吗？你真当我不知道你在外面包养的那些情人，还有那些私生子？怎么，就是因为我生不出儿子呗？只想着用钱解决问题。你不是为了女儿报仇，你只是怕丢了自己徐江的面子。是你亲手毁了你的女儿，徐江，你根本不配做人父亲。是你亲手毁了你的女儿，徐江，你根本不配做人父亲。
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狂魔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根本不配做人父亲，你就和我一起下地狱去陪女儿吧。此时的宋婷婷状若疯癫，她知道没有钥匙的话，迟早也是要死在硫酸池中的。但至少现在，徐江会死在她之前，这就够了。这婆娘疯了，不拼一把看来是不行的。臭婆娘，去死吧！徐江，我死也不会放过你。掉入硫酸池中的宋婷婷拼命挣扎，可还是无济于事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身体在硫酸池中慢慢的腐蚀。一阵凄惨无比的叫喊响彻整个密室。徐江看到这一幕，心底升腾起了无限的复杂。对不起，我想活下去。我可是汉中首富，这个城市最有钱的男人，立于金字塔的顶端。我有花不完的钱，享受不完的生活，套不完的女人，怎么能死在这呢？这一刻的他终于认清了自己，他确实是个自私的人。随后他转过头继续前进，很快他来到了下一个关卡。走廊的两旁摆满了蜡像，蜡像栩栩如生，表情或哀伤或愤怒，仿佛随时会活过来。靠近再看清楚这些蜡像的脸以后，徐江的神情瞬间大变。徐先生，对于这些人您一定觉得很熟悉吧？你为什么会知道这些人？当然是他们告诉我的了。他们说他们一直在下面等你呢。听到这一句话的徐江浑身颤抖了起来，整个人一下子瘫坐在了地上，口中喃喃自语道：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这世界是没有鬼的，没有，全部是假的，假的。那徐总想听听他们的故事吗？就在你正前方，那位身穿红衣红裙的女孩，她本来是一个普通的女学生，父母健康，家庭美满，还曾经是学校的校花，追求者无数，却因为遭人嫉妒，在临毕业这天被人迎面泼出了滚烫的硫酸，而那群害死她的凶徒就躲在人群之中，笑嘻嘻地观望着她，直到她倒在地上，鲜血染红了地板。听到此话的徐江的脚步不由后撤了几步，一下子坐在了地上，再次撞倒一座蜡像。他转过头看去，这是一个穿着雨衣的老头。此时陈胜那如恶魔低语般的声音再次缓缓响起。那是一天雨夜，可怜的老人带着自己一天的收获，满满1、3轮车的纸壳子冒着大雨回家，因为在他的家中还有着3岁的孙子在等他回家。老人的子女死得早，是他独自一人拉扯着孙子长大，每天的收入就仅有是靠纸壳子买来的10几20块。可就是在这个雨夜，一个醉酒的司机以300迈的速度重重地撞在了老人的身上，老人的脑袋就像是……徐江听到这里，浑身颤抖得更加厉害，仿佛随时要晕倒过去。他踉跄地站起身，如同无头苍蝇一般想要离开这里，却突然被3道身影拦住。这是一家3口。徐总应该认识这对夫妻吧？曾经他是你的合作伙伴。看看这和睦的一家3口，出于对朋友兄弟的信任，将自己所有的资产进行了投资。一夜之间股市大跌，倾家荡产，家破人亡，而朋友却一夜暴富，莫名获得一笔巨款。绝望之下，吃完最后一顿饺子以后，他们永远睡在了铁轨上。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狂魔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你不要再说了，我不要听，我不要听！徐江歇斯底里的叫喊着，可这依然无法阻止陈胜继续说下去。他被你设局骗钱，从高楼下一跃而下；他醉酒被你强硬干，不甘受辱，割腕于浴缸；他被人派人打断手脚，烧炭而死。叔叔，我爸爸在等我回家。你的女儿在你大哥家后山的橘子园。伴随着一句话说出口，蜡像们纷纷停止了对话。这就是陈胜小丑人格的美，恐惧巨献，敌人越恐惧，自身则越强。陈胜以蜡像勾起徐江心底最恐惧的事物，那就是自己的这些肮脏事被戳穿。在不断的惊吓下，蜡像拥有了生命。看来还有很多该死的人等着我去杀呀！得知女儿的埋尸地点，陈胜心中不由一颤。另一边，赵诗诗的母亲赵母此时也终于找到了自己的女儿所在。妈，救我，救救我！诗诗别怕，妈妈来了。此时赵诗诗被悬挂于几十米高的位置，赵母一个女流之辈，根本没办法爬上去，所以她只能遵守陈胜给的规矩，以游戏的方式救下自己的女儿。在赵母的面前摆放着一个倒计时，共有3分钟的时间。监控室，陈胜的声音低沉响起：人生有无数选择，每一个选择都代表着一条路，一步错，万劫不复。现在摆在你面前的是3个选择，而你需要在3个按钮之中选择出正确的一个，阻止这一切的发生。那如果选错了会怎么样？摆在你面前的3个按钮，只有一个能够让你的女儿安然无恙的落地，而另外2个按钮，一个接通铁笼2000伏的高压电，一个则是直接让铁笼从高空坠落。简单来说，都是死。妈，救我！我不想死，你一定要救我呀！
赵诗诗声嘶力竭地向着地面上的赵母求救。这可是性命相关的事情，只要选错，就要面临女儿死在面前的惨剧。可如果不选，就连救女儿的机会都没有了，我该怎么办？犹豫再三后，赵母颤抖着再次将手伸了出去。妈，我不想死。求求你，求求你放了我的女儿，不管你想要什么，我都满足你，求你了。赵夫人，别再试图规避了，留给你们的时间可不多了。此刻的赵诗诗看着地面上的这一幕，莫名一阵恍惚。在这一瞬间，她看着眼前地面上磕头的赵母，仿佛和她记忆中那些被她欺凌、仗着赵家背景凌辱、欺负的普通人重叠在了一起。原来他们没有什么不同，没有什么高人一等。她开始有些后悔，后悔曾经所做的一切。再想到死去的父亲，她当场热泪盈眶。是她害了父母，要是没有她惹出这么大的乱子，今天也不会这样。妈，对不起，我不该任性妄为，我不该惹出这么大的麻烦。妈，你走吧，不要管我。赵母听后则是浑身一震，不敢相信这竟然是她女儿说出来的话，她的眼眶顿时湿润了起来。女儿长大了，真是母女情深的一幕，好一个浪子回头金不换，但晚了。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精神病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。3分钟时间已过。伴随着巨大的震响，赵诗诗居然安全地落地了。但是在铁笼下，一滩血渐渐蔓延了开来。反应过来的赵诗诗看向下方，才发现赵母的半边身子都已经被压得血肉模糊，口中还在不断地吐着鲜血。活下去，如果还有下辈子，妈一定教育好你。原来就在刚刚，是赵母的身体减缓了铁笼的大部分冲击力，才让被关押在铁笼里的赵诗诗侥幸地捡回了这一条性命。妈，别怕，没事，乖女儿，妈永远爱你。话语未落，赵母便闭上了双目，带着对女儿浓郁的眷恋离开了这个世界。她或许不是一个好人，但她确实是一个称职的母亲。你这个疯子，有本事出来呀，来啊！这就承受不住了。我说过，我会让你亲眼看着身边最亲近的人一个一个死去，承受世界上最残酷的酷刑，生不如死。此时对陈胜来说，对付赵诗诗这样毫无人性的小恶魔，简单杀了，太过便宜他们。他要所有伤害女儿的人，在无尽的后果中一步一步的过一步。报告刘局，我们已突击方圆100里范围内所有废弃厂房，现在只剩下面前的最后一座了。看来001的藏身地点就在里面了。破门！局长，你看，混蛋，这个家伙居然敢耍我们！局长，现在怎么办？给我继续找，掘地3尺，也要给我把他翻出来。我就不相信汉东市一共也就这么大的地方，一个在精神病院待了3年的疯子，还能给我藏在哪里去？刘胜咬牙切齿地说道。而他万万不会想到的是，陈胜所在的位置距离他也就相隔了一道墙，且陈胜正通过监控观察着他们的一举一动。有女人在尖叫，是弟妹还是诗诗，还是说有其他被那疯子囚禁的人？另一座密室之中，隐隐听到赵诗诗那撕心裂肺的尖叫。赵霸天脑补着外面发生的事情，不由打了个寒战。陈胜，害你女儿的是赵斌他们一家人，你想对他们干什么我都没意见，我他娘可是个好人，赵斌那些事情我可都没掺和，为什么把我也抓起来？赵霸天小心翼翼地向着四周询问，他观察了一下，这是一个完全封闭的密室，共有2扇门，一道是自己来时的铁门，一道则是离开的密码门，必须要输入正确的密码才能打开。在房间的正中央则放置着一台观星仪。就在他完全摸不着头脑的时候，陈胜的声音在密室中响起：赵霸天，你自认为自己是个好人，可却对自己兄弟所做的恶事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甚至助纣为虐。我是一个连黑帮老大都害怕的精神病，只因我体内住着44个变态狂魔。可是，在我女儿的眼里，我是全天下最好的老爸。为了女儿，我决定把自己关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。然而，得知女儿失踪的消息那一刻，我陷入了彻底的疯狂，甚至助纣为虐。赵斌一家犯下的罪孽，你也有着洗脱不了的罪责。现在，我可以给你一个机会。看见那台观星仪了吗？在那面罩的目镜端，其中一个目镜里是离开这座密室的密码，而另一个目镜直通太阳。既然你这么喜欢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那我认为你的另一只眼睛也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赵霸天听到这句话，整个人都哆嗦了一下，心头更是充满了恐惧。
平日里光是放大镜聚集的光线就足以燃烧起火焰，用这种观察星象的仪器，眼球还不得被生生烤瞎。这样的游戏，真他娘的丧心病狂！真的要按照对方所说的去做吗？随后他抬头望向那台观星仪，此刻的他似乎已经感受到眼睛的隐隐作痛。不行，749局的人现在必然在全城搜捕这个疯子，说不定再等一会儿就能够发现我这里的位置所在了。我可不能冒这个风险。一想到这个可能，赵霸天顿时放松了下来，当场就坐在了地上，安心等待着749局成员的支援。不过很快他就感觉到了不适。为什么感觉温度越来越高了？忘记提醒您了，你现在所在的密室温度将在20分钟以后提升到300摄氏度，现在已经是15分钟过去，密室的温度已经升到了70、80度了。我尼玛，你到底想干嘛？赵先生，你的时间并不多了，你不要再磨叽了。不能再这样坐以待毙下去了。一只眼睛和性命相比，还是命重要。吞了。抱着这样的念头，他咬着牙，缓缓将眼睛凑了过去。左边的目镜亮堂堂，那便是对着太阳的目镜；另一边毋庸置疑，藏着开门的密码。手中的面罩经过改造，无法只通过一只眼睛使用，这断绝了赵霸天想要耍小心思的可能。这一刻，赵霸天喊出了撕心裂肺的惨叫声，因为他眼皮上面传来的剧烈灼烧感，让他差点昏厥过去。我的眼，好痛！我的眼睛，我的眼睛啊！此时他痛得恨不得就这样的死去，但是理智告诉他，他要活下去，不然刚才的牺牲就全白费了。按下刚才看到的数字，密码门顿时开启，他来到了和赵诗诗同一间密室，就看见了已经死去了躺在血泊中惨不忍睹的赵母。从未见过这种场面的他，不禁的感到了有些的反胃。诗诗，你还好吧？赵霸天假惺惺的上前安慰了几句，而赵诗诗还沉浸在内心极度痛苦和悔恨中。都是我的错，一切都是因为我。这一刻的他有种生不如死的痛苦，这不是对死亡的恐惧，而是因为自己愚蠢行为而失去亲人的悔恨。恭喜2位玩家活到了最后。是你，你还想干什么？当然是和你们玩最后一场游戏了。陈胜面上带着微笑，缓缓地向他们靠近，在他的手中，一把左轮手枪赫然在握。来一场勇敢者地游戏，就赌我们所有人的命。游戏规则很简单，在这把枪的弹夹里一共有2发子弹，每个人的开枪次数不限，然后将其传递给下一个人，直到我死或者你们死，则游戏结束。那么你们谁来开这第一枪？说完游戏的规则，他便将手中的左轮递了出去，枪落在了赵霸天的手上。这一刻的他看着手中的左轮，表情精彩无比。枪现在在我手上，想要谁死还不是我说了算。他立马将枪口对准面前的陈胜，替自己瞎掉的眼睛复仇。可看着陈胜那副泰然自若的表情，他犹豫了。这件事情一定没有那么简单，万一一枪没中，反而激怒了对方，岂不是死得更快？咬牙切齿地想到这，赵霸天决定赌一把。这一枪并没有触发，他顿时大汗淋漓地松了一口气，然后将其传递给了旁边的第二个人。赵诗诗现在的表情心如死灰，整个人如同行尸走肉，他面无表情，求死般的拿起左轮。眼看着手枪又传递到了陈胜的手中，赵霸天顿时看到了希望，眼前更是一亮。弹夹里一共2颗子弹，已经使用过2次机会，现在轮到陈胜。若是按照5颗子弹的容错，这一枪陈胜只有1/3的活路；若是6颗，那死亡率达到了更加危险的1/2，可以说很大概率会死。想到这里，赵霸天期待无比。这一次依然没想，赵霸天、赵诗诗同时露出绝望的表情。手枪再次被递回了他们面前，突然间，原本已经不想活的赵诗诗眼中露出怨毒的眼神，一把抢过左轮手枪对准了陈胜的脑袋。我杀了你，你这个疯子！今天我就要替我爸妈报仇！就在这时，一股无形的力量突然出现，赵诗诗身体顿时失去控制，持枪的手臂在他难以置信的目光中缓缓向着另一边的赵霸天转去。你们真的是让我很失望。随后，枪口又再次缓缓转向了赵诗诗自己。此时此刻，他的双瞳睁得圆滚滚的，脸上充斥着恐惧和不甘。伴随陈胜做了一个开枪的手势，赵诗诗的眉心出现一朵血花，整个人仰头栽倒了下去。事实上，这把枪里根本没有子弹，依然是属于小丑人格的能力。局长还是没有找到陈胜的位置。让派出的所有搜救人员回来吧，已经没有必要了。我有一个办法，或许可以引出陈胜。
现插播一条紧急新闻：今日我市调查局于一棵果树下发现一具无名女尸，网友知道内情的热心市民能够主动联系我方。嗨，这么年轻，到底是谁这么畜生，居然对这样一个小姑娘下手？这种畜生没想到居然是我们汉东市的。别冲动，这肯定是749局给你布下的陷阱。他们想接女儿，引你进圈套。冷静，他们就是要逼你发疯。他们这是在找死，竟然敢用这种卑鄙的方法！你们那么爱你儿子，怎么会认不出来？这群没有人性的家伙，居然敢利用女儿的尸体！报告，目前没有发现001出现。收到，继续警戒。老公，我们这样做会不会有点太缺德了？那疯子要是知道我们又骗了他，肯定恨死我们了。别说这些了，我们马上就要离开汉东市了，从此天高任鸟飞，他难道还能找上门来不成？陈胜大哥心虚地看向一旁，因为就在刚刚，他们和749局的人做了一场交易，用陈胜的女儿交换了离开汉东市的资格。对了，调查员同志，我儿子那边……放心吧，我们的同事已经在路上了。既然答应了送你们离开汉东市，那就绝不会食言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听到调查员的保证，陈策这才松了一口气。喂，儿子，你上车没有？大哥，这么长时间没见面了，你确定不来吃一桌团圆饭？你再走吗？同志，我不出城了，赶紧送我们回去。送回去？让你掉头你就掉头，那么多废话干什么？好吧，这可是你自己要求的。儿子，你在哪儿？你们回来了呀，来吧，请坐。陈胜，我们的恩怨别扯上孩子，孩子是无辜的。我求求你了，有什么事冲我们来，放了我们儿子。你们别急啊，坐下来先吃饭。陈胜脸上带着温和的笑容说道，这让夫妻俩感觉这样的他，比起之前那个样子，更加让他们感到惊喜。这饭菜里该不会有什么剧毒吧？他们忐忑不安地看着桌面上的菜品，而陈胜却是看出了他们的心思，主动拿起了刀叉，将一块肉放进了自己嘴中。见他这模样，夫妻俩心中才稍微踏实了点。他这个样子看起来不像是要杀人灭口。哇，好吃，好吃！品尝了一口后，夫妻俩的脸上顿时浮现出了满足的神情，味蕾的极致享受告诉他们，这绝对是世界上最顶级的食材制作。陈胜，你能想通一切就好，我们这种小老百姓跟那种大人物斗什么斗？此时陈胜恭敬友好的态度，让两夫妻彻底放松下来了，觉得他是终于想通了。小弟，我这还有50万，你拿去做点小生意，再找个老婆，重新建立一个家庭，过去的事就过去了。对，都是一家人，都是一家人。我们的孩子在哪呢？你可以告诉我了吗？你们那么爱你儿子，怎么会认不出来？这时他们才不可思议地看着桌子上的饭菜，发现原来桌子上的食物原来都是用他儿子的肉做的。发现可疑人员了吗？此时院内的会议大厅，一群人正在召开着紧急会议。这次参加任务的都是从各个城市特别调遣过来的精英，有着丰富与异人对战的经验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在他们身后这些从上京来的高手。只要陈胜出现，定要他有来无回。报告，未发现任何可疑人员。你不是说只要拿住陈胜的女儿，他就算不要命也会过来的吗？理论上来讲，不管发病不发病，他都是会来的。他肯定不会对自己女儿置若罔闻，肯定会有所行动的。姓刘的，你干了什么？人家都找到家里来了。什么？